Hello， 小伙伴大家好，我是大冰块。只有这里才有大飙车最全的拆车视频，还不快来了解一下？哈喽小伙伴大家好，欢迎回到这期的大飙车。那我是薛俊峰，当然也是那个只会说真话的大冰块。今天呢就是这辆宋 EV 的最后一期，就是老规矩啊，前后门内防滑梁，包括说钢板还有甲醛那点事儿。那我们还是直接的进入正题。那一开始呢先跟大家去分享前后门里面那点事儿。首先跟大家去看一下我的手上这个门的内饰板啊，有没有隔音棉呢？相信眼尖的小伙伴已经看到了，它里面是没有隔音棉的，是因为它的隔音棉直接装在了门上面。整个门饰板的重量还是挺沉的，之前很多的车啊做的很薄，而且呢做的工艺是比较简单，这个门下的很多包括说座椅的电控的这些按钮啊都是在这个门板上的。好，这是这点事啊。我们说说门本身吧，它的吸棉的面积是比较大的，是一个原生棉的状态，而且还是比较厚的。那相对不同的工艺啊，就是把吸棉从门板挪到了这个位置。其实这个呢没有绝对的好与坏，只不过看它有还是没有，大还是小。它的防潮膜呢相对而言是稍微比较厚一些的一个塑料布，打开以后呢我们会看到里面是一个圆管型的防潮梁，它的角度是这个样子，加强筋有一条，然后里面是沥青的指针板。好，那门本身呢是焊接式的门，看到了有焊点，焊点，然后这边也是有焊点的。门铰链呢是冲压的形式，那整体来说呢跟我们之前拆过的比亚迪其他的车型，包括说很多的日系车型呢还是一脉相传的。简单说呢就是日系的这种做门的这种风格。那有一个细节想跟大家去分享一下，大家看啊，它的门的这个边上其实是有一个黑颜色的一个胶布的，是因为它的这个密封条的结构呢和一般车是有一点点的不一样的，而这个呢它是单层的一个形式，门上用了一个胶布去防止它的一些共振。好，这就是前门这点事儿。那我现在呢去后门看一下，后门也跟大家去简单的过一下。那后面呢它的吸棉依然是在门上啊，没有在这个饰板上面，吸棉的面积后门也是比较大的。那打开以后，圆管型的防滑梁是在这个位置，有一道加强筋，上下同样是沥青式的指针板，门同样是焊接的门，大家看到有焊点，有焊点，有焊点。门铰链是冲压式的，跟前面是一样的。但有一个小细节是需要说的啊，后门呢它这块是一个小小的三角窗，它是直接一个螺丝钉钉在上面，这种做工其实是一个比较老的做工，现在的汽车很少有这种把螺丝钉直接钉在外面这种做法了，它是为了固定一个饰条的。同样啊是这一块，大家看到有一个胶布给贴上的，但是不同的是前面的这一个门的这一块呢它是一个双层金属焊接的结构，但是后面这一块就变成单层的了，里面这一块轻轻的一掰就完全就变形了。我们说在使用上面来说呢的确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异，但是后面这一块它是一个单层的结构，前面是双层的结构，但我印象中绝大部分的车呢前后都是用双层的结构。行，这就是门这点事儿。那现在的非常关键的来了，对于这辆车而言呢它的后排钢板的情况到底是什么样呢？现在跟大冰块一块去看一下。好，那现在呢就跟大家去公布这台车后排钢板的话题。那对于这辆车而言呢它的后排钢板是有还是没有呢？我们把它打开看，钢板还是很完整的。这个车呢是四六放倒的，我这边是四的位置啊，并且是这种拉锁形式啊，还是比较容易打开的。打开以后看到还是黑颜色的钢板，六那边呢也同样是如此。当初呢这也是继承了比亚迪非常优良的传统，其实我们之前拆过的车比亚迪的后排别的不说啊，钢板都是很完整的。我觉得这个呢也是需要很多的自主品牌啊，包括说合资品牌去学习的地方。好与不好它就在那里，还是那话不吹不黑，它好我会说它好，它的不好呢我一样会毫不留情的。好，至少说在后排钢板这个问题这辆车是有的，没问题。好，我们现在呢去看看这台车的甲醛的环境到底是什么样的，我们现在就去看一下。好，那这块呢是最后一个项目了，先跟大家去分享它的大线。它的大线呢还是比较粗的啊，不像之前的很多车后面没什么设备，跟小拇指一样细。那它缠绕呢也是用了一个布基的胶布，去进行了一个比较稀疏的缠绕，这是它大线的情况。那下面的材质呢，就是地板下的填充物呢是这种回收的材质，它不是那种线头啊什么烂布头那样的，它是海绵打碎了以后然后用胶给粘成的一个填充物。好，还是先跟大家去分享几个极端的定性测试。首先呢是地板的甲醛，那地板呢我们测得的数值呢是 0.191， 顶棚呢是 0.1
0.71， 那座椅呢是0.213。好，这又是几个地方的定性的测试。那最后呢，还是要跟大家去公布一下我们测得的车内空气甲醛啊，毕竟是用的是分试剂分光光度法呢，这个是很科学而且是很准确的一个测试的方式。好，现在呢就去看一下我们的车内空气甲醛的测试环节。那现在呢到了这款车车内空气甲醛的测试环节了，那我们依然呢还是老规矩啊，然后我们现在已经都完全准备完毕，并且呢这辆车已经完全封闭静止了16小时，恒温23度上下一度，那也是抽取了等量的10升的空气，并且和分试剂已经完全的融合了。那其中的一个是校准液，那另外一个呢就是含有这辆车车内空气甲醛的分试剂。那我们还是同样用分试剂分光光度法的方式呢去进行测试。0.182毫克每立方米，就是这辆车在我们静置了16小时完全封闭啊，然后抽取了10升空气以后测得的车内空气甲醛含量是0.182毫克每立方米。行，那我们现在呢继续我们的节目。好，相信大家也看到了最后的结果呢是0.182毫克每立方米。好，这就是所有测试环节。那现在呢就跟大明块去看一眼这辆车今天的得分到底是多少，以及在我们的积分榜上面它的排名到底是多少呢。好，那现在呢跟大家去总结一下这辆车关于前后门内风量和甲醛部分的得分。那在满分43分的情况下呢，这辆车最后的得分是22分，现在也是一个中央的分数啊。跟大家要再去补充一下，这辆车的头枕是很齐全的。今天这一集呢也是最后一集了，其实总体来说呢这辆车的表现跟我们拆过一些比亚迪其他车型其实很相近的，包括说比较偏日系的门的这种制作方式，包括说填充物啊等等等等这些东西。今天呢主要还是甲醛这一块，那再次重申一遍啊，是0.182毫克每立方米。平常开的时候呢还是要经常通风啊，还是得说一句啊，就是这个钢板的问题，哎，这个比亚迪还是一如既往的做得好，这个是不得不说的。好，这个环节呢就跟大家去聊到这儿，那现在呢回到我们的积分榜，看看它的排名到底是多少呢。好，那么现在呢再来总结一下这辆车最后的得分。那2019款比亚迪宋 EV500 我们的试驾成绩呢是55分，那拆车成绩换算为百分之以后是51分，但我们还是要按照25%和75%的这样一个算式啊去进行一个计算。那这辆车呢最后的得分在电车的榜里面它的最后成绩是52分，基本上是中央偏上的这样一个名次。那么还是要再花几分钟的时间呢来跟大家再去总结一下这辆车的最后的这样东西啊。还是先跟大家去说一下这辆车的优缺点吧，先说优点吧。优点呢起码说啊，第一点，外观看上去呢的确挺高档的，不低端。内饰呢也不错，大屏还能转是吧，然后呢里面的内饰这种用料啊还是可以的。还有啊，就它就是一个 SUV 嘛，然后个头呢还算是比较合适的。缺点呢就是零零散散的还是有一些的。我觉得这个车最大缺点就是人体工程学做的是很差的，而且空间呢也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大。当说呢当最后拆解完了以后呢，会看到这个车跟之前的一些我们比亚迪拆的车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啊。对于比亚迪而言，包括说我们拆了这么多比亚迪了，唐二代、秦100、秦 Pro、宋 MAX、 宋 EV，到最后呢你会发现其实这些车呢基本上都是源自于同一款车。对于比亚迪呢，他们的这个祖宗啊就是很早的那款 S6， 然后变来变去的变成现在这样。不否认对于比亚迪而言呢，作为它车本身来说呢是有些优势的。我举例子啊，比如说它是最早进入电动车行列的这个企业之一啊，因为包括说最早的比亚迪 E6， 我在2012年的那个时候我就开过那个车了。比亚迪是一个在电车行业里面，至少在中国是最早有这个车型的。不否认比亚迪是到现在为止自主品牌里面对于电动车而言是最有经验的制造电车的厂商之一。后来车太多了嘛，开始限牌的限牌，限购的限购，这时候呢国家开始补贴电动车的时候该有补贴有补贴，大家如果在选购的时候会发现，哦，原来比亚迪是最早有电车的，它可能出的车型是最多的，这心里面就会觉得它是最成熟的。去举一个非常实际的例子啊，同时一个哥们儿当时呢还咨询过我们，就是说想买一个电车，然后也是呢在宋，当时是老一代的宋啊，去徘徊过。我跟大家呢就还说说这个背景情况啊。首先呢那哥们儿呢是在北京生活，限牌又没有指标，然后呢家里面呢又有孩子，然后呢又急需一台 SUV。所以说呢选来选去啊，就把
这个选的车型给框的很小了， SUV 是刚需，这个电车也是刚需。那小伙伴呢最后选择了一台，并不是比亚迪，选择了一台北汽的一款车啊。到后来说为什么，说你最后选了一个北汽的一个车，说你哥们说呢，真的还是一个品牌的原因。当初呢，这个我是源自于那个小伙伴话说呢，觉得北汽的 SUV 呢觉得还行，这品牌还行。这个的确是我们那个哥们的一个人的想法，不否认这个他也许是代表了一些人的想法。当然说呢，无论叫做北汽也好，还是叫比亚迪也好呢，其实是自主品牌嘛。而且呢，这些品牌其实它现在面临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叫做品牌断层的问题。尤其是像电车的这种车型，只有在一线或二线这种限号限牌的城市才会有比较强的竞争力。如果说你的城市不限号不限购，我相信可能真的没有那么多的人会去买辆电动车，因为毕竟说车这个东西对于老百姓而言，它还是以家庭为单位，它需要买一辆车，我既能带着家里面的人去玩，我又能够去远游，显然现在只有汽油车才会符合这个条件。所以说呢，对于电动车而言，它就是处在一个非常尴尬的一个层面，它只有在一二线城市才能够有相应的竞争力，就是那种限牌城市有竞争力，但是它的品牌很难支撑一二线城市人的消费心理的。对于电车，其实国家的补贴已经慢慢去退去了，而且现在可能一个车的补贴慢慢的已经很少很少了。大家如果说看到新闻的话，明年会有大量的合资品牌的电动车进入到我们的市场了。现在为止我们知道的，包括说丰田的奕泽，包括说大众的纯电的朗逸，包括说现在日产的轩逸，都是有纯电的车型了。当这些合资品牌拿着有非常强有力的产品的时候，我相信很多小伙伴会选择合资品牌。因为咱们呢，其实真的不说什么爱国不爱国，毕竟说大家都是凡人，就说谁都没有办法去逃出大众的这一个想法，就是合资品牌的确在某些层面是要比自主品牌要高级一些。真的就像应了之前的大众的那个笑话啊，为什么说是大众车呢？因为大家觉得比较高级，因为大家都不可能去脱俗，真的都不可能是这样的。所以说这就是，如果当那些非常有产品力的那些电车进入到我们的市场的话，相信很多人可能马上会抛弃这些自主品牌。这个是一个非常现实的问题，是因为现在的合资品牌他们的积分的压力是很大的，合资品牌他们的销量相对而言是要大得多得多的。他们从研发的层面，包括说他们从采购的层面，包括说他们从电池的购买这块方面，不否认他们是有优势的。小伙伴可能会觉得，那自主品牌降价不就完了吗？包括说比亚迪之前早期的 F3 也好，因为 F3 是仿造的是卡罗拉嘛，但那会儿叫花冠啊，那时候花冠卖的很贵啊，大概10万上下吧，而那时候比亚迪 F3 呢大概卖的是6万左右，这样的价格有这种差价呢，所以说自主品牌才会有更多的市场竞争力。但是到现在电车这个行业的时候，其实电池的成本甚至占到了这个车50%甚至以上的这个，所以说这就面临着自主的电车一个非常难的选择余地，最后唯一途径就是降价，而电池是这个车的价格最多的一部分，而它降不下去，这个时候合资品牌的主力车型进来的时候，这些车怎么办？不仅仅是比亚迪也好，还是我们之前跟大家去说的那些自主品牌也好，现在无论是汽油车甚至于电动车，到现在为止都在头疼的问题就是，我如何让我的产品有更好的竞争力，除了降价之外。至少我们现在看到，对于比亚迪而言，它的车型不停的在变换大小，SUV 也好啊，变成这个叫做 MPV 也好，变成轿车也好，只不过呢在名字上面让人感觉，哎，它是在不停的换车型。对于自主品牌而言，它是不是除了降价之外就没有别的路可走吗？其实不是这样的，其实路呢还是有很多条的，就看你怎么走。当然说这条路呢的确不太容易走。第一呢，就是能够真正的去提升你本身产品的竞争力，去和合资品牌能够相抗衡。第二点就是如何去增加你品牌的价值，这个才是比亚迪自己应该去思考的东西。当然呢，我们希望自主品牌越做越好，但是呢，希望是一方面，它需要自己真正的努力才可以去实现我们和你们所想的希望。行，今天呢，大飙车就跟大家聊到这儿。那我就是那个不用看别人脸色，自己车自己做主，大明话，当然也是那个只会说真话的大明话。那我们下辆车。
那今天的节目呢就到此结束了，还是非常感谢小伙伴们的观看。那我们在这里面的视频呢会跟我们微信公众号的视频会进行同步更新的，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别忘了点击下面的订阅，当然呢还要关注一下我们的公众号大飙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